最近气温持续降低，寒冷的气候加上雾霾的侵袭，咳的声音此起彼伏，让无数人中招。其实家家户户都有的萝卜就是对付咳嗽的良药。在中医看来，白萝卜味甘辛性凉，入肝胃肺大肠经，具有清热生津、凉血止血、下气宽中、消食化滞、开胃健脾、顺气化痰的功效。以下9个小方，做法简单，很好有效。材料：生姜10克，萝卜250克，切片煎水当茶饮，以少量热饮平服，可疏风散寒、驱寒止咳，尤其适合治风寒咳嗽。材料：将白萝卜1个切片，雪梨1个切块，白胡椒7粒，蜂蜜50克，一同放入碗内，隔水蒸熟，适宜风寒型咳嗽者食用。材料：白萝卜100克，切片；杏仁6至9克，同生姜3片，同入锅，加适量清水，大火煮沸后，小火煎30分钟，当茶水喝，具有疏风止咳的功效，适宜伤风咳嗽之人。材料：鲜萝卜与荸荠各500克，洗净后一并榨汁服用，适宜风热或肺热咳嗽者食用。材料：白萝卜汁100克，饴糖30克，搅匀后蒸熟，分2次服食，连吃3至5天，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效果，适用于燥咳无痰或少痰之人。材料：白萝卜100克，薏米50克，粳米适量，煮粥后服用，适宜痰湿咳嗽患者。症状为咳嗽声重，痰多壅盛，色白而稀，可听到喉间痰声辘辘，甚则伴有胸闷、舌淡红、苔白腻。材料：取白萝卜1个，白胡椒5粒，生姜4片，陈皮1片，加清水500毫升，煎煮30分钟后，去渣留液，再加入水250毫升，煎煮15分钟，摇均后分别装在2个碗中。备用：适用于痰多以及痰黏难以咳出者。材料：先取1个白萝卜，洗净去皮，将萝卜切成丁大小如黄豆，取半瓶蜂蜜，将切好的萝卜粒倒入蜂蜜中，再加入姜汁，适宜风寒咳嗽患者，伴有头痛、鼻塞、流清涕、怕冷及发烧等。材料：选萝卜1根，葱白6根，生姜15克，3碗水，先把萝卜煮熟，再放葱白姜，煮成1碗汤，只喝汤就可以，一般需要早晚各1次，每次多半碗，连续5至7天，适合舌白、舌苔厚、痰不发黏、色白、寒性咳嗽患者，赶紧转给家人，远离咳嗽。